四对连小三都拆不散的明星情侣。许志安与郑秀文二十多年恋情在2012年完婚，分分合合数次的许志安郑秀文终于明白对方才是厮守终生的人。内地新生代男星夏雨与清纯女星袁泉堪称娱乐圈的情侣杰作，不过两人之间也曾发生过不幸。那就是玉女高圆圆借宿夏雨家，于是传出高圆圆了两人之间的爱情。但不久后，夏雨还是选择了相处多年的女友袁泉，二人如今已结婚生子，而高圆圆则是黯然退出。写反馈打开搜狐新闻，体验更流畅。1986年，一部名为《痴心的我》电影成为张学友与罗美薇的红娘，两人种下情根。直到1987年，张学友公开承认恋情。但恋情只维持了一年，罗美薇便主动宣布，原因是彼此性格不合。然而凭藉著张学友的一点点小智慧，罗美薇又回心转意了。1996年，两人正式注册。而今，两人的已长达17年，尽管性格不合，但他们依然分不开，当然主要归功于夫妇俩的共同努力。倪震传出和内地小模特张毛在夜店亲吻的照片，引起全城轰动，周慧敏听闻消息，愤怒分手。但后来突然又发声明，声称二人要结婚，张毛则是黯然退出。